呀，力气是很大。哦呦，这条可以。大家好，我小飞。咱这一阵子鲍鱼塘真的亏太多钱了。刚好我好兄弟华哥跟我讲，他有一个稳赚不赔的项目，让我来三亚跟他一起整。到底什么项目？这把绝对稳赚不赔。他们发现一个海域啊，那个海域里面的金枪鱼已经泛滥了，60到200斤了。200斤，这200斤多大把花？还是保守估计，这一把绝对稳赚不赔。那我们是怎么样？你不能把那个包下来吧？我不是包下来，就往上钓，3天2晚。多少钱？4万8，也是4万8。4万8啊，一人2万4。我们要钓多少回本，知道吧？如果说我们不算金枪我刚才问过那边海鲜市场了，你知道那个红瓜子多少钱一斤？多少钱？300一斤。300一斤，按这么算的话，东星斑180一斤，那一整个大家伙。那整个大家伙稳赚不赔。哎呀，反正我是觉得比鲍鱼塘好多了，行不行？是吧？那走，不可能4万8亏6万8吧？不可能，直接干，直接挣钱。经过一段时间的航行，到达目的地深海1号已经是晚上。这时突然听到师傅说上鱼了。哦，哇，不小啊！好，这个得劲啊！得劲，说实话，这一瞬间感觉这没有白吐华那边好像也上鱼了，我们看一下。刚刚上货2个，现在说准备给我们换个位置。得到最新消息那边好像有人上鱼上的比较大。来，小胖，把杆子收一下，我们换个地方钓。你们放多少米水？按船长他跟我们讲80到100米，他那个线一种颜色就是10米，放8种颜色出去。我们现在再去打一下窝。咱钓鱼的有句话要想鱼货多，必须打中窝，不要舍不得了等待收获。来了，飞哥，应该是上鱼了感觉，还可以。有哪里吗？有，感觉还不是很大，这只来了。这条上的快下去几分钟刚打完窝。刚打完窝，还是得打窝，飞哥。来了，人生第一条金枪鱼来了。看到了。哦呦，10斤上货就行，自己独立完成第一条，解锁第一条。像我们钓上来的都需要放血排酸确保下岸的时候鱼的那种鲜美味还在。刚刚成功上货一条本来说实话在这个船上晃挺难受的，突然一下子就来劲了。好里头，船长，你这倒的是什么？那个金枪鱼爱喝的汤秘制汤料。这个绝对更大，绝对比我上个更大，而且大很多。鱼我已经听到鱼在哭了。鱼在哭了是吧？如果这条鱼跑了华哥就咱俩哭了。不可能。300斤。真的我想象不到，如果说真的是如果有上百斤的那个鱼要多难钓我一个人应该搞不定吧？搞不定。来了，看到了吗？看到了，大不这样？上来了，来了，没多大，十几斤。比刚刚那条是大成功上货。金右手，金右手。收过来拿，收过来。好的，4条了，4条的话，30、20、60来斤，3600，到了60块一斤，3600。这样下去真要赚钱了。差不多重点是4点钟，重点是4点到5点那个时间段是吧？这条至少30斤对，至少30。这个不一样了，这个要上家伙了，感觉分量有点不一样腰太大了。这个啥家伙师傅？是给你腰部用力的，顶着杆子用力的。这个还可以。立起来，让水直接飞。厉害！十几斤。鱿鱼，刚上了一条鱿鱼。刚拉那个鱿鱼。兄弟们，我们上半夜成功上货5条鱼，最大的一条30斤，总共80斤左右。然后船老大说
这批鱼的话，可能个头不是很大，然后我们又换了个地点，钓了一批活的八爪鱼上来。现在的话，凌晨4点半，已经到了他们说的最佳钓金枪鱼的时间段了。我们把活饵已经下去了，期待收获哈。哎，师傅，我看你们两个这突然就开始打路亚了，有看到鱼吗？对，有看到，看到这大不？大呀！一般到这个点就是他们进食的时间是吧？大鱼开始进食了。对。哦，这什么意思啊？哦呦，这什么意思啊？师傅，这个好像很大的样子啊。哦，路亚也上了。好，路亚上了。这样大不？这里还可以啊。牛啊！我说直接上钩的。你说那个路亚直接撒过去。大吗？哇！好大！哇塞！哦！哎呦！哦哟，这条可以，好了啊，这条可以，钓50多吧？这条50多吧？这条多少50？这是刀王，刀王啊！对，漂亮的水塘。重，有力量吧？有力量。这个力量相当于多少斤哑铃？不是，它比100公斤都累。真牛的！就这感觉。转。哇塞，这个力还在发力。搏斗。不行，力竭了，大哥。我这力竭了。他也累啊。对。好了，鱼好吃吧？哇塞，上漂亮！哇塞，这好漂亮！你再来一个很漂亮！哇塞，漂亮！哇，这个好漂亮！这个太漂亮了，漂亮！很快会变色啊！快点注意拍它这个变色。哦，这个是刀王啊！对，刀王很大的，大了，更大的了。鬼头刀刀王。最大的多大？师傅，上一次钓它是多久之前？上一次可能几年前。几年前。对。好，留这一趟我们来吃。哦，来值了，这么大的刀王，鬼头刀。大不大，飞哥？这个重量？这个感觉不是很大吧？哎，好重，力气大，我感觉个头肯定是没多大的。力气大有可能还是那个蓝金。放了。金枪，这个金枪。哦，提上来就行了，提上来，直接提上来，没事。哎呀，这个鱼力气大哦，这个就是他们说的西瓜皮是吧？这个是蓝鲸啊，这个力气特别大，大，10斤的抵那个4、50斤的。对，2条蓝鲸，亮啊，像个大金枪。但是不是说这个玩意哈，小家伙，但是像个大金枪，力气真的大。然后小吴，你看到没有？金枪鱼都看得到在吃。哇，你看，一群哦，这里。哎，来，所有这条应该拔河了。哎呀，这条快啊！漂亮。蓝鲸啊，西瓜皮哈，是吧？西瓜皮，人参外号西瓜皮，出了名的力气大。继续。这个今晚刺激啊！太刺激了哈！那里又上鱼了，是吧？啊，旁边那边又上鱼了。今天这是什么版本？哦，昨天没这么爽哈！
导演也不敢这么写剧本。哎呦，这个重量，再收一点，再收一点。哎，好，轻松拿捏。哦，上来了。西瓜皮这个，哎，西瓜皮力气大哈。哎，哦，漂亮。哦，这个体力活啊，就这一辆。可以。哦呦，又是西瓜皮啊！这什么鱼啊？哦，西瓜皮，飞起。兄弟们，目前为止我们半小时，你知道我们收获多少条鱼吧？你看一看，半个小时的收获，7、8条了吧？这个速度不得了啊！这上鱼来进步了呀！裤衩子打我，这么大吗？这个都差不多，不是很大。哦，看到了，又是西瓜皮。哎，西瓜皮就是力气大。哎，对，又是条小蓝鱼。哎，中了。哎，小胖也中了。哎，哦，这个西瓜皮还挺大啊。啊，散货。哦呦，这西瓜皮还挺大啊。现在晚上11点50啊，我们6点多钟开始的，5、6个小时的时间，这就是我跟华哥2个人一起的收获了。木质的话应该是在200多斤，250斤左右。华哥，按这个算的话，值多少钱啊1万多？13000、14000。，13000、14000。这些都不是咱的目标，咱马上准备换个地点，干嘛？钓活鱿鱼，当做活诱饵，干大活。高潮是在那个太阳升起那一刹，4点多钟的时候，4点多钟，哎呦，我们3天2夜最后这几个小时了哈，能不能上大货，能不能回本，能不能赚钱，就靠最后2个小时。肯定能回本。那下面加起来还有多少？下面加起来还有昨天的收获哈，昨天的收获了。钓鱿鱼，钓鱿鱼，怼进去。哎，进枪了，有点大，可以看见了，你可以抄了。有点大。哦，给我，拉紧，别放松。哦哟，大，就在那里。哦，10斤吨了。这个有多少斤？20斤有啊20斤以上的。 ？20斤以上？这是50斤。我的妈！哦，在那里。在，鱼在吗？在。有鱼在，蓝色。鱼在。摇，现在手动了。这什么鱼啊？带鱼。黑带。快！来，抄吧，摇！啊，来了，那边又中大鱼了，快走！来啊，那边中了个大鱼，先把它放下来，这个时候顶它，顶它，这个快速收线啊，顶它，下去的一瞬间，快速啊，好，看到没有？好，保证完成任务，来，单挑它啊，好，单挑它，顶它，那个电脚也啊，轻松，哎呀，力气是很大，有力气的，哎，别收！兄弟们，现在5点20多哈，这个看到了，别生气，你也拿着，哎，断了，好了，跟那边挂线了，这么大条鱼，哎，这还大，有多重啊，大哥？50加，又是50加的，这个又跑了条，太难受了，跟那边的线挂住了，这个跟我没关系吧？没关系，跟我没关系啊，没关系，心里好受一点，真的，宝哥，还有，加油吧，还有40分钟。兄弟们，华哥这次带我出去3天2夜哦，这一趟下来挺开心的，没有经历过这些，我们的收获就在这了，400斤左右的鱼，具体值多少咱现在还不知道。唯一让我觉得比较遗憾的就是我们最后半小时确实很精彩哈，
上了很多鱼，也跑了好几条，哦2条，太可惜了。我们知道的哈，就是2条50斤以上的，切线切掉了，比较遗憾。但是我觉得留点遗憾也挺好，对，下次还有机会。还有机会。现在今天的重点是啥？先把它卖掉，看到底值多少钱。去回点本。尤其是这玩意哈，咱那个李师傅都说几年都难得出一个，被我们碰上了，运气还挺好的。走，刀王啊，走，走，卖鱼，卖鱼。